头满满的肉松，好大个啊！整整的这个小盒子全部都塞满了，你看。上面的这个小巧克力冻是最好吃的，巧克力味儿贼浓。他们的抹茶冻也好吃，好苦啊！这个抹茶冻好好吃。我想把今天我们来吃蛋糕和甜品啊，他们家呢最近新出了一些个系列，我呢全套购入，就是其实我是已经买过一次了，我觉得呢新品上新就觉得还不错，所以我这次又买一个更全的回来给你们拍一下。他们家是中央厨房制作的，所以我觉得每次出品啊什么都还挺稳定的。第一个南瓜蛋糕盒子，这个是芋泥肉松盒子，上面是芋泥，底下应该是肉松吧。我觉得比我上次吃更大的呢。肉松虎皮蛋糕卷，斑斓蛋糕卷，哇，好厉害！这是一个拿铁巴斯克蛋糕，它上面是有这个粉的，底下是这样子的。他们家的2款椰子冻，这个是巧克力味的，这个挺好吃的，我上次吃过了。还有这里是一个抹茶口味的椰子冻，里头有满满的肉松，这个是那个芋泥肉松的。肉松给了不少，然后上面的芋泥应该不是芋泥奶油，是纯芋泥。中间还有麻薯，中间是有麻薯层的，看得到吗？对，这个比较健康哎，因为它没有用奶油，好像。上面是手打的芋泥，然后2层面包体，肉松还有麻薯，这样看得比较清楚。还是馅料用的还是不错，因为人家面包的馅料就已经很好吃了。哇，这南瓜的也不错，南瓜底下是什么奶油吗？我觉得用的是他们家南瓜欧包的那个馅儿，好吃啊！因为我很喜欢吃他们家那个南瓜欧包的那个馅儿。那个芋泥也是芋泥的那个欧包那馅儿。你喜欢吃他们家欧包那馅儿，你肯定喜欢吃这种蛋糕盒子。它是挤了满满1大层的这个南瓜馅儿，然后2层蛋糕体，1层奶油，好健康啊！奶油做的也是那种不是很甜的那种，反正。这南瓜都能嚼得出来，南瓜颗粒，芋泥也是。馅和的也不甜，就是他们家欧包啊、雪水面包就已经往那个健康的方面走了，所以它这个盒子也是健康的方面的，因为它用的同款馅料嘛，奶油放的比较少，然后东西放的比较多。这是那个肉松虎皮，好大个啊，整整的这个小盒子全部都塞满了，你看。就是我第一次买的时候，我是有买这款的，然后我觉得他们家这个有点干，然后呢，我就提了一个小小的意见，我觉得应该再湿一点。现在里面圈了2层麻薯，上面是很多的肉松，就是肉松虎皮中间的那个酱，它还是没有搁的太多。因为我本人特别喜欢吃酱多多，所以我喜欢它酱更多一点。他们比我上次点的时候要大好多呀，这个斑斓的这个大超多的感觉。他们家的虎皮是外面一层虎皮，里面是普通的蛋糕，然后中间是奶油。它连奶油都是斑斓奶油。如果你很喜欢这虎皮面包的话，你会喜欢吃这个。这个接近于原味儿，然后又不是很像原味儿。这个适合日常当早餐，普通女生我觉得吃半拉就够了。它这个奶油是可以的，是到底的，你看，全部杵到底它都有。就是如果奶油更多一点，我会更喜欢。但我觉得呢，吃很多奶油也是很不健康的。让我们吃一个巴斯克吧。看这一勺，还不错哟。那这个是拿铁巴斯克，
哇，底下这个拿铁好苦啊！哇，这个好吃哎，一点都不腻，因为它像在吃咖啡一样。我不知道他们家后面会不会再出巴斯克，但我现在看到的拿铁巴斯克，我给你们拿过来，我觉得这个是好吃的。如果你们喜欢吃苦咖啡的那种感觉，这个就是苦咖啡的味道，好吃没毛病的那种。他们家这个东西吃完之后就觉得负罪感很少，所以让我觉得很健康。这个是一个杯子。其实我上次吃的好像中间是没有蛋糕体的，只有椰子冻的。现在他们换了好像。忘记给你们看了，你看一口。对啊，这个奶油就很轻，黑巧克力味巨重哦。他们家这个是最好吃的，他们家上面的这个小巧克力冻是最好吃的。巧克力味贼浓，像真的在吃巧克力一样。就它这个蛋糕体中间也是有椰子冻的，上面也是有巧克力椰子冻，中间也是有，然后底下是一层奶油。最主要是它的这个椰子冻好吃。还有个抹茶的，上次我也吃了抹茶的了，也是好吃的。这上面的抹茶冻也好吃。好苦啊！这个抹茶冻好苦，好好吃。感觉抹茶这里面给的奶油更加的多一点。我这个，我觉得它这个每一份多多少少有那么一点区别，是很正常的。师傅手抖嘛，对不对？像我这个，我就觉得奶油给的好多呀。好吃好吃啊！这两个杯都好吃，这个苦苦的，不甜不腻。如果你不太喜欢外面那些奶油又腻，然后东西都是用奶油打的话，你适合吃他们家，因为他们家很多东西就不是用奶油混的，比如说芋泥呀、南瓜呀，还有这个肉松啊，这个斑斓蛋糕是用奶油的，其他的呢，它中间都是没有什么奶油的。其实我相机快没电了，我的妈呀！好啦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